哦，G G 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G G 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G G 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要小看大肚腩，说到勇敢，说到机灵，他是一级棒。喂喂喂，别在他面前逞强，所有左耳分子一旦见到他，闪一旁。他很简单，他最爱吃冰激凌、棒棒糖。朋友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有他助助下就不用烦。哦，举举棒。话里做英雄，哦，举举棒，热血心中流动，哦，举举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水晶城彻底摧毁。好可怕呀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烧吧，烧毁这一切吧，是时候结束了。我们来晚了。魔龙王，太可恶了！等等，你们现在的任务是赶紧救水晶城的群众，魔龙王的事情就交给我们吧。没错，我们与魔龙王有太多的账要算了。可是，别可是了，就交给我们吧。我们赶紧分头救人吧。魔龙王大人，还是跟过来了，看来是清醒了。需要我们出手吗？你们两个先退下，我要跟这两个老朋友叙叙旧了。是。喂，魔龙王，你的诡计已经被识破，赶紧投降吧。投降？真是可笑，你们觉得我为何要到水晶城皇宫里来？什么？难道我？水晶城里酝酿着极大的力量，只有在这城市中央的皇宫顶上才可以很好的吸取水晶城的魔法力量，再结合你们一直为我收集的魔法宝物，我将成为前所未有的强大存在。你们觉得你还有机会可以阻止我吗？你疯了，这样会令整个水晶城毁于一旦。别跟他废话了，
没事了，快走吧。那不是杰克吗？哦，杰克，杰克，危险！谁管你呀？啊，杰克，小心你的头上啊！哎，哎呀！杰克，你没事吧？吓坏我了！没事就好。啊！又来了，快跑啊！愣着干啥？哎呀！哎呀！等等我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刚才真是好危险呐，我还以为你死定了呢。猪猪侠，你为什么要救我？我之前害了你们好几回，你还冒着危险救我，为什么？哎，只要有人有难，我们一定会帮他的。谁让我是武林卫呢？这就是主角的责任。小猪猪，快来帮忙啊！好，我马上就来。我要去帮助其他人了，你赶紧走吧。这很危险的。快跑啊，快跑啊。我的湖中剑。是水晶城，恐怕不知道迷糊老师那里怎么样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哎呀，没了，什么都没了。菲菲，别灰心，有我在呢。小猪猪，我们可是武林卫呀，要是连我们都失去斗志了，谁还来当英雄呢？猪猪侠说的没错，我们可是武林卫呢。菲菲，不要难过了，这个给你，这可是限量版棒棒糖，我放了好多年都舍不得吃呢。那早就过期了。小猪猪，你说的对，现在只能靠我们对付魔龙王，拯救水晶城的任务只能靠我们去完成了。现在是英雄登场的时候了，出发吧，由我们来拯救水晶城。武林卫绿变身。飞敢向我挑战，在那边
绿叶、双拳，你们没事吧？你们终于来了，到此为止了，魔龙王。就凭你们？现在的我已经拥有了全部的魔法宝物，可以说是天下无敌了。正是有你们，我才能收集到这么多宝贝呢。你这个家伙，原来一直是在利用我们。你们想当英雄，我就给你们当英雄的机会，谈何利用？不过在这个世界里，力量强大的人才是胜利者。你不要太嚣张，又来找死。你们看着我摧毁水晶皇宫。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办得到你进来试试啊。就算拼了命，我们也会阻止你的。既然你们这么有雅心，就让我的新部下陪你们玩玩吧。魔龙王，你别跑！谁？是假熊？石甲熊，你在干什么？发生什么事了？石甲熊，你为什么要找铁拳虎出手啊？哼，攻击自己的敌人，需要为什么吗？你，难道你背叛我们了吗？废话少说，吃我这招！他们俩一定是让魔龙王控制了，得想办法让他们恢复清醒。冰封路，醒醒！我什么时候说过我被控制了？少自作多情，我是为了自己在战斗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从前一开始我俩就谈不到一块儿，像你这种没有信念的菜鸟，说什么都是废话。今天就让我们决一胜负吧。既然这样，我只好先打败你再说了。冰封路，嘿，你怎么下得了手？你本该跟我们一起对付魔龙王。时代变了，这个国家早就腐败透顶，要不是有魔龙王大人暗中护航，我们早就完蛋了。一起加入我们吧，跟着我老大一定会过上好日子的。免谈。那就只能请你们消失了。哎，耶、yeah!
妨碍我。你甭乱，你没事。不小心睡了一觉而已，想干掉我哪有那么容易？魔龙王的走狗，放马过来吧。你们会后悔的。哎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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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来招！哎！哎呀！哎！哎呀！哎呀！哎！机会来了！呀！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哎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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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以前教过你那么多东西，你就没学到半点吧？你的力量还行，但速度还差点。觉悟吧！你的命中也太差了吧！土灵之力！郑重侠，如果你加入我，我可以放过你。休想！今天我们就决一胜负吧。哼，少得意忘形了。怎么样，认输了吧？嗨，碍手碍脚。住手！你真的疯了吧？那是个普通人，你竟敢想攻击手无寸铁的普通人？普通人，拜托，那是个贼，我早该把他关进大牢了。胡说！我早就改过自新了。够了，快停下来！菜鸟就是菜鸟，永远都不可能追上我的实力。猪猪侠，用这个，空中剑。杰克，你这把剑也太……受死吧！等等，杰克，你给我的不会是假货吧？这是真的湖中剑啊！可恶！好了！
啊！哎！呀！嘿！呀！嘿！好！呀！嘿！哎呀！还在这里！哎！看我的！武林威力，极地双鸣！狙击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狙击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狙击棒，一切掌握手中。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我是金盆兵王，金盆兵出出光，下飞天的就拿回来吧。做到永不退缩。啊！啊！武林威力，焚天凤凰。再大就让它闯一闯。它很简单，它最爱是冰激凌。朋友不管遇到什么艰难，有了它就装下就不用担。狙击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狙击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狙击棒，一起闯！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多比，醒悟吧！哎哎，别过来！再过来，我可就要喊救命啦！哎，我武灵锁。哼，老大。长江、博比，你们被逮捕了。菲菲，你先保管着，看好他们俩。老大呀，老大！猪猪侠，你要小心呢。超级棒棒糖，披着彩虹的光芒，关键时候帮我忙。给我勇气和力量，超级棒棒糖，它有神奇的力量，我失灵也不慌，靠我自己向前闯。如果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勇气来帮忙，让我学会努力和坚强，给我神奇的力量。如果没有超级棒棒糖，还有爱的正能量，让我学会自信和飞翔。